我是张伟文。幻视是我于2021年疫情期间所创的作品，是我幻系列作品的延伸。我透过媒材反复排列的虚实状态来处理世人面对自我精神性的质疑与焦虑。永恒是此系列作品的思想主轴，然而永恒并非我所追求的目标，而是一种状态。我将土视为灵魂的媒介，透过虚实之间的交错，展现出有生命与无生命之间状态，亦将此作品作为生命记忆的记录。疫情期间，末世降临，城市迎来了大规模的恐慌与警戒。杳无人性的街道上，似乎我们从未文明过。经过了长时间的空白期与静止状态，人活着似乎与死亡并无差别。而疫情也揭开了我们一直所恐惧的问题，生而为人所必须面对的生死的恐惧。而我透过定时捏塑陶艺来达到自我对谈以及自我独处的时间，透过捏塑的期间得到自我精神上的稳定与抚慰，将末世情节的自我质疑与恐慌填补起来。我希望透过此作品得到精神性的安定与视觉上的和谐。谢谢。